控制术，阿米仔甲国鸡仔，阿米仔甲国鸡仔感情足相好，人讲因是裤头甲烧凉的好朋友。阿米仔惊国鸡仔走无去，真正摕锁仔甲国鸡仔的骹甲家己的骹绑相连。伊想讲安尼，就毋惊国鸡仔走无去。因伫门口埕佚佗，伫大路散步，拢真顺时。感觉真深刻。有一天，因行到鱼池仔边，阿米仔看到水，就赶紧跳落去，游水游甲真欢喜。袂记得国鸡仔袂晓游水，可怜的国鸡仔煞互水毒死。阿米仔真伤心，拢是我想即种空坎步数，甲骹绑相连，才会害国鸡仔毒死。其实，裤头甲烧凉是形容感情好。真正绑相连，确实是空坎步数。